1145是本国籍40多岁的男性，在机场防御旅馆的外包商工作的人员。就是这名诺富特饭店外包水电工确诊，让华航机师和诺富特饭店疫情更加难以掌握全貌。虽然指挥中心在第一时间紧急将全部的外包商人员都改列为居家隔离，防堵疫情扩散到社区，但有可能为时已晚。掌握个案的接触者23人，其中20人列为居家隔离，3人列为自我健康监测。一名负责诺富特饭店消防维护的外包商向苹果新闻网爆料，指挥中心的匡列速度太慢，外包商可能在还没被匡列前就到其他单位服务，恐怕让疫情扩散。这名消防维护外包商表示，自己在5月2号就出现呼吸困难、肌肉酸痛、腹泻、咳嗽等症状，目前正在隔离中。他也说，还没被匡列前，已经去了很多地方工作和公共场所，其中还包含控制疫情的机关署。更直言，如果指挥中心早匡列，或许就可以再降低疫情扩散的风险。这名消防维护外包商透露，其实很多外包商不只有在诺富特饭店工作，以他自己为例，还有负责北投、内湖、松山、淡水、巴黎等地区的 7-Eleven 门市水电维护，以及机关署、台电、中油等公家机关的消防维护，足迹遍布台北市跟新北市。而且自从4月20号开始，华航机师接连传出确诊后，这名外包商担心自身的健康，在4月27号主动打给诺富特饭店，询问饭店内状况以及相关人员是否要接受隔离裁剪，但他得来的回应却只是简单的3个字：没事啦。饭店方根本不认为这事情很严重。更让他不能接受的是，指挥中心在4月29号执行饭店全面清空计划，外包商还没被匡列在相关接触者里。他也打给1922建议要匡列外包商人员，结果只得到有出现症状尽速就医的回复，让他相当无奈。直到5月3号按1145外包水电工确诊，这才让指挥中心觉得大事不妙，将饭店所有的外包商都列为居家隔离对象。不过据投诉人了解，截至5月4号为止，他的同事中依然有人还没接到居家隔离的通知。那这是包括在诺富店饭店的外包工读生、离职员工裁剪的情况。总共我们准备要采的是72人，目前我们隔离了25人那已经采了22位，那3位还待采。那15位都已经阴性，那检验中还有7人指挥中心强调，如果诺富特饭店有在提供新名单，不排除人数会变多。由于确诊水电工的感染源还没厘清，这名消防外包商再爆料，饭店一馆 B1 中控中心换证处是最有可能的地方。因为所有饭店工作人员每天上班第一件事情就是去中控中心换证件、登录资料，不管是高阶主管、房务员还是外包商，都会聚集在中控中心。如果一堆人等着换证件，势必就得排队等候，加上饭店工作人员也经常在这里交接业务，自然就增加感染的风险。